生到极西方极乐世界，地位是平等的。西方极乐世界平等法界的啊，所以我们在今天要练呐、啊，就练功夫啊，练什么功夫啊？练心目当中看一切众生平等。 跟西方极乐世界相应呐、啊，我比别人高，别人不如我，这个不行呐、啊，这个烦恼习气障碍你往生，真的不是假的。以前李老师常常给我们讲，念佛的人多，往生人少。 台湾台中莲社是他老人家创办的，一直他老人家就是莲社的导师，啊，莲社的莲友，我离开的时候，差不多已经50万人了。台中民间团体里有规模最大的。 啊，都听李老师的教诲呀！啊，老苏告诉我们大家，啊，台中莲社莲友念佛的人这么多，1万人当中真正往生的2、3个而已呀、啊。为什么不是？ 万修万去，啊，不是经上有问题，不是念佛方法有问题，啊，是我们自己出了毛病，跟往生真正的标准有了差距，啊，往生真正的标准。 就是这个经题上的清净平等觉啊，我把这个字分在三途，不算长寂光途啊。清净心生同居土，平等心生方便土啊，觉悟。 大彻大悟啊，生十八庄严土，这一点很重要啊！啊，念佛要用清净心念，要把这个清净心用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对人、对事、对物。 一片清净，永远是清净。啊，《华严》《还原观》上给我们非常大的帮助。啊，因为我们这个染污，啊，跟这个傲慢的习气非常非常严重。 怎么能够回归到清净平等是性德，自性本来是清净平等的。慧能大师开悟第一句话说：“何其自性，本自清净。”这是性德啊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迷失自性太久了，太深了。 啊，还原观上难得了，告诉我们宇宙的缘起。看，行一体，其二用，事三变，好啊！
让我们真正的明白了宇宙人生的真相。我们自私自利、名闻利养，这个染污的习气错了啊！把自己看得很高，把别人看得很矮，也错了啊！事实不是这样的，事实是平等的。不但我与人平等，我与蚊虫蚂蚁都平等啊，再往下去看，我们与一粒尘沙都平等，与一切法通通平等啊，一切法不离自心嘛。大乘经上佛常讲啊，心外无法，法外无心啊，心平等，法怎么不平等呢？啊，哪有不平等道理？啊，不平等什么原因？是没肯放下。啊，烦恼习气放下，平等心立刻就显现。